这个马一小子酒量可真大，这回总算把他灌倒了，哈哈哈。心腹之患尚未清除，我们可不能高兴得太早啊！还剩下的三个，他们已是势单力薄，我去把他们一起抓来。不，这回可不能蛮干，一切听我安排。一个月来，你们每天都采花露为二娃治眼睛和耳朵，实在是太感谢了。啊！哎，能看见了，全能看见了。爷爷，哎，小鸟，小鸟，谢谢你们为我治好了眼睛，我们兄弟一定要消灭妖精，报答你们。再见。再见夫人深谋远虑，七只葫芦终于都抓到手了，他要请夫人趁早把他们炼成七心丹呢。啊，我看小葫芦长得很嫩，趁他还没有成熟，可以把他培育成我们的葫芦娃呀。
老人家你好呀，善良的老人家你好啊，总算把你找来了。你是谁呀？我是这里的山神。妖怪逃走了，葫芦籽儿被你取走了，可你还有一样有用的七色莲花没有拿去。七个葫芦娃全给妖精夺去了，还要这七色莲花有什么用啊？不，你一定要千方百计把七色莲花还给葫芦娃，只有这样他们七兄弟才能连成一心灭除妖精，解救生灵。老大爷，你前面是一条艰险的道路，彩莲会为你拨开迷雾，我的声音